我是田雨，他是大色狼。原来他是可可大好人，大白鲨你也不亏啊，赚到了奖学金，那佣金就不用分你一份了。喂，大白鲨，怎么了？我只是开玩笑的，田雨一分给你的。从小到大，都没有人关心过我的未来。 没想到他，我真的很想念我爸。